今天好，两个朋友 Danny 和 Charles 一起钓鱼。爬这个山真是要命了，上来100个台阶，下去200个台阶，走路开车，总共要2个多小时，才那个去了钓鱼的地方。哎呀，这个往下走，路很难走。这段路好了，这段路还是有木板。两个朋友在前面，今年钓鱼很难钓，要么下雨，要么浪很大，几乎没多少机会钓鱼。好了，到了海边了。要走40分钟，这种路非常之难走，现在钓鱼都不好钓。跳起来这里他就不去了，他也往后走几步钓 Bream。我跟 Danny 继续往前走，到前面去先钓收煤青鱼。喺人哋班啦，我话唔系生意啊。嗰啲咁啊，咁細條冇用啊！都打石斑。不過你冇話嗰啲肉啊，你起肉嚟炒好靚噶喎，起肉嚟炒啊，彈曬牙噶喎。清蒸啫，都好。唉，整唔爛嘅。係啊，介魚啊，介啦。嗱，嗰啲舊蟹，半年噶啦。半年噶啦。如果唔臭又冇事嘅，你放喺冰箱就，即系话冇咁新鲜咁啫。新鲜嘢唔食嘅咧，唔系都食嘅，见到蟹都系发晒狂噶啦，啲青衣就揾只蟹先。每次到这边钓鱼，店里都喜欢站在这块石头上钓，所以我们干脆把这个点叫店里 point。来了来了，来咬了！哎，够到了！哎呀，走，脱了。咩啊？青衣啊！青衣啊！青衣啊！屌！你咁大粒！哎呀！哇！有4、5 K 嘅条青衣，好重手啊！快啲放落去睇下，冇俾佢走咗。勾中咗佢噶啦，大就系1秒2秒鐘就甩咗啦。这边没钓到，换一个地方。回的跟那朋友一起，好几条了。哎，你还不想走？他说还有2个小螃蟹，把小螃蟹钓完就过来。
干嘛吓得要死，我知道。翘子刚才挂底断线了，浮标掉了，现在看到浮标又冲回来了，他赶快把它捞回来。哪里冲你？脚都湿了，他妈的！还是终于给你捞回来了。看到他在那里了，我操！我赶快冲过去，真不能等啊！哎呀妈的，浪费时间了，这傻子。嗯，我的浮标，哎呀，哎呀，浮标，哎呦，快快快快快！我的天哪！哇，厉害什么上？上一条大鱼啊！我操！我去！哎呀！这条应该够宽。嗯，宽的不错啊，这条。看你来了，我认了。哎呀，我觉得还挺大的，可以，先放在这里。店里说鱼钻到一头缝里面去了，他说要下海把它摸上来。哈哈哈哈哈！哎呀，我都没见过你去摸鱼啊，你怎么这么来？我给你拍个录像。哈哈哈哈哈！你再去摸，给你拍。给你拼的也真的假的？你别吓我的，你老婆知道把我们两个杀了去，我着急，哈哈哈哈哈！现在你跳下去了，要不要帮你捞啊？不要了，这个我不要了，我都没有捞，放弃了，在这里钓了。哎呀，23，很大了，回去也不急的了。贾石帆，店里的要不要？要啊。在哪里啊？你的？就是那个电力罐了。我随便你，你要下去，你穿着。我操！我都爆了都。真下去啊？你不会吧？不深呐，一米多。一。但是你下去你也不能这样下去啊！你下去你要我把你拉着杆，你再下去，可以吗？你要下去，对，要帮他拿着杆。下去，我帮你拿着杆，你游下去。哎，出来了，跑了。哎，他知道你想去杀抓他的，那你赶快溜了。他已经跑掉了，其实。是吗？哎。刚才真的有个黑毛跟着上来，他妈的，胡松他那条比这个还大。是吗？嗯。
下去一勾的一躲的时候马上跳下去，要不要不能犹豫啊犹豫一下就没了半年的沙的已经上钩了，已经这么小的鱼，哇哇哇哇哇！哎，哎哎哎！哇哇哇！他妈的，也是那个黑毛，小黑毛。你的也是啊？哎呦，我挂到那个石头上了，这个浪刮刮过去了，哎呦！哎呀，小黑毛，哇塞！还不想上来呀？是小黑毛，这个就不够塞子，一看就，那看他这个走水法就是黑毛，给你测量一下，体检一下，那来看看怎么样。差不多。啊？不知道这个很难说，这个他不听话呀，29，差一点点，29，哎呀，都没拍过拖的，算了，放了他。来，回去！哎呀呀呀呀呀！没有，还是这个水深这个地方。这个地方啊，我知道，现在水不够深。对，水不够深，最主要是。不过这里还藏着有个几条大的。嘿，我操！我操！小的，一看都不够大的。没，这个可以的，跟刚才那个一样。兄弟姐妹都是，哇哇哇哇哇！天上加火！哇哇哇哇哇哇哇！呜！来了来了来来来！好了，断线了，你要拉屎，你要到我这里。没事，哎呦，他老是往里面转了，黑毛，小黑毛，我操！小黑毛，哇哦，来了，上了，啊，这够吗？要30，这个我估计不够。先给他体检一下，31。就说这样子。哇哇哇哇哇！我操他妈的！哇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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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掉了！黑毛，钩子都掉了，他妈的，真的气死了！我这个沙好像是比较对口味哦。早上放到现在了，你想想，要是热天的话，早就臭得不行了。哎呀，这个鱼我觉得还是要养起来。很快就死掉了。他们很快就死掉，我操！我这个拉不起来，我要单抽的。阿伟，啊？帮我抽一下那条，终于上来。不能这样子，不能这样子，不能，快动，往回收，快点。这么小的鱼你还怕呀？哎呀，我跟你说，这样子很容易晃的。不是，我有感觉的嘛，这么小。哎呀，你起码有个3-4K，你才会。哎呀，不能直拿的，这个臭啊，只能是。
不能直拿的，你看大小嘛，大小也不行的，哎，它的设计就是不是。你问丹尼是不是？丹尼那根钢条是搞断了都。丹尼也不知道。哎，把这个也放进去吧。哎，我的是我的直接绑一条这个上来，哇，哇，线都磨烂了。刚才那条断线，这条有这条大，比这个好动手。那个能 hold 不住，这个能 hold 得住还。你看我的丝都马上就断了。你这么小的丝，你那个要养吗？要，你拿去养吧。哎，好，出来了。我要剪这个。这有一 K 多一点吧，差不多。一 K 没有，这个有。你看人家妈的，有的线他妈这长比了出来。你那一条吗？不是，这个他妈不。哎 ，Danny 那一条 ，Dan 啊，也不是、啊，没有这么快出来。你看看 Danny 的，这个都是很久的了，已经。哇，又来一条。哇不论不论不论，哎，这个大的，哎呀呀呀，别跑了啊，上来吧，哎呀，没有，不用放线，来，我操！哎呀，这条应该够塞死了。你算的不错啊，这条已经死了。哎呀，先给他做个体检吧。啊，我说这个，我是从这边。哎呀，很好很好。哎呀，不够哎。啊，刚刚够25，那抢鱼的你们，刚够25，哎呀，也不嫌弃。现在怎么没什么动静呢？看你，早上送的太狠了。他妈的黑毛直着你了，天哪，太可怕了，一下就晕了。对，他妈的好几条了。但是大的也跑掉了，也没办法。就认着你那条叫挂底的。我操！小的一看都不够带子，要掉。这个可以的，跟刚才那个一样。哎呀！这个家伙。想把那个可能是毛，想把那个。哎呀，麻烦了，怎么拿得出来呢？帮了他们。啊？这个鱼也是估计要养了吗？嗯。还能看得见。我试试。哎呀！黑毛啊，又躲到里面去了。我的这条也不小啊，没拉得上来。应该是黑毛，看样子是。你斜着拉吧，那就行。哎呀，你又给它端了去。哎，可以。哎呀，这条可以呀、啊，哎呀、啊，这条大了，可以了，哎，可以了，就信你的虾，跟我刚才那条差不多，比我那条大，
快。这个大，这个比我刚才还大。嗯，这个有35了，连你的钓的没声没气了。它搭下去了，那个眼睛呢？哈哈哈哈哈。不知道，我没问他。哪？看到，哎呀，哎呦，完了。完了，这个没办法弄了，乱掉了，全部乱了。哎，走了。哎呀妈！紧急关头的嘛，掉链子的。嗯，鱼货全部在这里，两条黑毛，几条鲳鱼，有一条4-5K 重的梭梅没拉上。很重都要背了。收拾好了，天就黑了，垃圾不捡完了，没有垃圾了，最主要是把垃圾拿着。好，走喽、啊、走了。哎呀，好重哦，天也是黑得好快，要爬40分钟的这种石头路、山路，哎呀，钓个鱼真的是不容易。哇，那边的晚霞。